Hello，我是韭菜。今天来这个是台南的曾文水库。它这边这种水库不是今天主要来的，今天是要去一个台南人也很少人会知道的，就是它有一个私人坐船的行程，就是要去那个野猪岛。那我们今天要过去坐。它六日一个人是300，平常日的话是500，除非你是团体10人以上才是300，要不然平常的话是20人吗？20人的团体要20人以上，然后一个人才是300，所以我们选今天是假日过来。哇，那个电梯，他们有个电梯上去可以看。那里，哇，那边风景应该不错，坐电梯上去。这等一下回来再看吧，要不然先船那边问问看他的票。那等一下还可以再坐上去看。它曾文水库你进来一个人的门票是100，停车是不用钱。那你如果要坐这个船是私人的，另外收费。那我们等一下就进去看看他那个怎么收费吧。对。哎呀，那个船买票，对。现在要到3点半。3点半了。哦。其他的它是还有别班哦，它不是早上跟下午。对啊，都是满班。现在最早的就是3点半。3点半，好。好。日半日500，是票的部分。好。可以。下去要先爬这一段楼梯。我们坐的这一台是金岩湖号，大概3点半就要开了，这边是它的船头。等一下开船就会比较远哦。那绕一圈大概1小时来回吧，他刚刚跟我说1小时，假日1小时来回。等下会去一个岛，但是就有看到网络有介绍一个岛是上面都有山猪岛。今天天气还算不错，如果它今天天气下大雨，让这个水面的浪太大，它就不开天使。所以我就想说，它今天会不会天使？还好它今天天气还不错，所以它就有开船。那等一下呢，等下就要开船，看一下。楼上不知道能不能上去，楼上那边开了，直接开。而且2个半。哦，好快！哦。小时的行程呢，有再多加一座钓鱼平台。
可以给你们钓鱼体验钓鱼，然后再来就是把鱼收集起来，一起来看老鹰雕石秀。那我刚刚上一台船呢，就是搭这个半日游回来的，对，就是带这个半日游。今天的老鹰数量大概是40几只左右。Ratoncito le gusta danza cuando estudió en la escuela. Pajarita se cubre botín cuando visita a su abuela. Si necesita una amiga, debe hablar con ratoncito. Si quieres ser mi amante, debe ser alta y delgadita. Lunes, martes, ratones, pez. Miércoles, jueves, todo. Lunes, martes, ratones, pez. Miércoles, jueves. Dormirse en la cama, darse prisa en tu alma, ratoncito en el club, no heroica, con Pau O'Malley. Ratoncito le gusta danza cuando estudió en la escuela. Pajarita se cubre botín cuando visita a su abuela. Si necesita una amiga, debe hablar con ratoncito. Si quieres ser mi amante, debe ser alta y delgadita. Lunes, martes, ratones, pez. Miércoles, jueves, todo. Lunes, martes, ratones, pez. Miércoles, jueves.等下回去了，刚好下雨，算了，刚刚好。如果没有下雨的话，风景比较 OK 啊。如果有点阴天的话，比较不会那么热。这个行程我觉得还蛮推荐的。那它还有一个喂老鹰的行程，那平常是500，那假日是600，也是有包含这个看山猪的行程。那个喂老鹰的话，我们可能就下次再来吧。那如果喜欢我的影片的话，帮我按个订阅、按赞、分享，拜拜。